位在七堵区华兴一路的二路元帅财神庙慈善会，特地在年终岁末之际，结合基隆市议员张耿辉致赠大约400斤白米，分送给七堵区六堵、实践堵北三个里以及中正区社寮里将近100户的弱势家户做爱心。啊，咱基隆万岁财神庙慈善会吼，咱来去较积极吼，啊来推行这个慈善的这个事业吼。啊，非常感谢！啊，今仔日会当吼邀请吼朱义立林本宫吼，啊来是咱参悟啦吼。在我们的本区，就是基隆市整区的所有的甘苦人的一个善心的推选啊、哦！啊，感谢你们的对帮忙所提供的一些物资。给我们辖区里面的我们一些低收入，真的对于这些新科的，尤其还有连任的里长，个人感到非常敬佩。尤其他也深入基层，行走基层，知道我们辖区里面需要哪几户有贫困的地方，他们会啊结合我们二路财神慈善会共同的来协助他们，因为也年关将近，也即将新的一年。二路元帅财神庙的爱心善举也受到里长们的由衷感谢。这艰苦人吼，啊，过着这个寒冬吼，啊，真正是寒冬送暖吼，啊，希望这个慈善会会当继续来扩大吼。市议员张耿辉也特别感谢二路元帅财神庙慈善会的爱心，也将会继续媒合各界善心团体，发挥爱心帮助需要帮助的民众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